真的不要隨意來北京了哈。實話呢確實不好聽，但這都是事實。就這短短半個月啊，北京居然有2個，背後原因啊，大概率是生活壓力的問題，特別是中年破產，真不是一般人能扛得住的。有谁像我一樣失業2個月了還沒有找到工作呀？這2個月面試了3次，沒有一次通知我進入到複試的。就抑鬱了，是休抑鬱了。你這事儿闹的，你怎麼闹啊？我今天面試被拒絕的理由，我向全网发起挑戰，不可能有比我这更离谱的了。老板說面試的時候看到您眉尾是向上揚的，覺得可能不是很合適。眉毛尾巴？他說是的，親親。我眉尾對不起你。还没来北京的，大家先不要来了。大街上到處都是找工作的人，就连最普通的岗位都要层层筛选。很多人出来几個月了，都還沒找到合適的工作。今天去馬蹄圈送貨，看到勞務市場道路兩邊乌乌嚷嚷，全是人。現在最實際的情況就是工作崗位少，找活的特別多。結束7年北漂，大北京再見了。今天親手結束了自己7年的北漂生涯，沒有不甘心。好久沒來世貿天街了，這個曾經北京的一個網紅地標建築，地標的一個位置，現在怎麼成這樣子了呢？空空如也。閉店倒計時最後10天，北京又一家商場要閉店了。看看現在北京就這種離奇的現象，早先這川流不息的大馬路車流不息，現在沒有車。北京的人都去哪兒了呢？我離開北京大概有3年多了，這次一個學習的機會我又回來了。下了高鐵之後呢，我發現北京的人好像少了特別多。大家在北京坐過地鐵的朋友們可以觀察到一個現象，就是北京的地鐵大家都走得極其快，所以下了高鐵呢，我又像打了雞血一樣回到北漂的那種狀態。但是上去之後才發現呢，北京地鐵4號線的晚高峰，車廂裡邊空曠到你必須扶一個什麼東西才能站住。這裡是北京的大興區，感覺有些冷清。這邊的話，商戶它也不是很密集，包括豐台區或者4環以內、3環以內，市區裡邊我感覺很多地方好像人氣都不是很旺。街道也看不清路牌，沿途轉向車子在原地徘徊。大家好，我是真言。近來北京的人越來越少，特別是年輕人。10年來，從全國唯一數量超過400萬的城市，下降到了210多萬。現在，北京的年輕人已經遠遠低於上海、廣州、深圳乃至成都、重慶，甚至可能低於人口規模只有1000多萬的武漢。有人細說，北京留下來更多的是80後、90後這批中年人，他們就像卡在機器裡的螺絲釘，擰不緊也拔不出，只能慢慢生鏽。不管你們信不信啊，兄弟們，現在的就業大環境，2天以前我發了一個招聘的消息信息，你們猜截止到現在來了多少人？光面試的人啊，你們猜一猜，150人，只多不少，來了10波。啊，這就是現在的一個真實情況。徐姐，我身邊很多央国企的朋友都被裁员了，這咋回事啊？啊，真的假的呀？真的，现在有一些央国企已經悄悄地把大量的正式員工轉化為勞務派遣了。好多央國企都用了這招變相的降本增效。表面上大家還在一個辦公室，連工牌都沒換，其實身份早就不一樣了。企業為了降本增效，開始在員工身上打各種主意，然而管理層卻一點影響都沒有。真的就是最該被裁的那個人再決定裁哪個，咱也不知道這樣合理不？我搁外邊已經溜達了一會兒了，現在已經是中午的11點了，全關了，全關了，全關了。萬達廣場，看一看啊！現在是北京時間8點半，你看這萬達有人嗎？一樣也沒有人。這裡可是首都啊！我替你們驗證過了，首都2環萬達沒有人。
世纪城这邊的河馬先生8月4號就要閉店了，以後買東西就要走得更遠了。到底是什麼原因啊？閉店以後多不方便呀！北京的超市真的太卷了，真的，在全國我敢說，北京絕對是最卷的開超市的地方。先不說一條街上6、7家超市，那是非常常見的。雞蛋拿來賠錢賣，這也是常規操作。暢銷品呢，不賺錢，或者是就加個1毛2毛的賣。然後現在我還知道好多店整箱的水賠錢賣，你說這圖啥呢？35歲在北京是真的找不到工作，我現在 Boss 直聘上已經打了4000多個招呼了，然後這還只是其中一個平台，我目標薪資也降到了上一家公司的1半，根本就沒有面試。距離我上次發布的那條找不到工作的視頻已經過去了快2個月了，多的大家是建議我換行，還有就是換城市。我目前也是重點在考慮這一塊，因為我空窗已經很久了。三里屯北小街，就整個三里屯已經蕭條了很多。今天跟朋友約在三里屯聚會，堅挺的店真的是不多哈。三里屯好多過去常去的地方已經改弦更張了。祝願我們現在整個全社會的這個經濟能夠挺住。阜成路晚高峰居然不堵車，人都去哪兒了？人都去哪儿了呢？大陸媒體的一篇報道說，2015年北京100個居民中，大約有21個年輕人，16個60歲或以上的老年人。但到了2024年，每100個人中只有11個年輕人，老年人竟高達24人。特別是2022年到2026年這4年中，每3個北京人中就有1個人離開，或者正打算離開。留下來的基本都是80後、90後這群中年人。不要來北京，不要來北京，不要來北京。為什麼這麼說呢？因為北京的收入並不樂觀。2024年餐飲業收入第一次出現了季度負增長。2026年上半年年度營業額200萬以上的餐飲企業利潤同比跌了22.7%。簋街的網紅餐廳老闆也是換了一波又一波，最後一波連招牌都沒來得及掛，就貼出了轉讓告示。有人吐槽，不是大家不愛吃，是口袋真的沒錢了，消費不起了。1家、他家沒有生意，他家也沒有生意，他家也沒有生意，他們都沒有生意，沒有生意你就不漲一家，怕個屁！11家，他家沒有生意，他家也沒有生意。氣死了啊！氣死了啊！你看這個時間點，天都黑了，你看一下。路燈都亮起了，現在才下班，現在年齡在漲，還什麼在漲？這會兒在漲，就是個工資啊，越來越低，越來越低，我都無語言了，我都上7、8年班了，工資還沒開始上班的時候多，哎，我都不知道怎麼說。哎呀，民間有一種說法，2025年北京人均可支配收入實際增速只有2.1%，房租價格卻漲了4.3%，房產市場也在變化。朝陽望京的房價從2022年的每平9.2萬跌到了6萬左右，一套80平的2居室3年跌了130萬。那些2019年、2020年高位買房的80後，每月還貸就要花掉2人工資的大半。要知道，房子曾經是北京給年輕人的希望，現在卻反成了套在中年人脖子上的繩子。另外，北京戶口也很現實。2022年，北京積分落戶名額是6000人。2026年雖然還是6000人，但申報人數卻有9.4萬，分數線從105.42分漲到了119.92分。有人舉例說，一個30歲的碩士要在北京交滿15年社保，再加10年租房積分，才有可能夠到門檻。但那時已經45歲了，45歲落戶北京，孩子都該上大學了。養老醫療交了一輩子也不會斷，圖什麼呢？所以年輕人想明白了，高端製造在深圳、在蘇州、在成都有補貼、有落戶還不限購。也有女博主感嘆，最近2年，她身邊混得最好的5個姐妹全都離開北京了，2個去了杭州，一個去了深圳，一個在老家，還有一個在唐山。她們5人不是找不到工作，相反的都是行業中的翹楚。創業女老闆在送走他們的同時，也為北京感到悲哀。優秀的人都在離開，而留下來的人都在精打細算。
這真的不是我在唱衰北京，這只是我今晚送完闺蜜之後，坐在回家的車裡得出了一個很朴素的判断。今年失業的人太多了，就连我們这樣的厂就已經開始裁員了。這以前可是從來沒有招滿過人了，他走的人永遠比來的人多之前，現在都已經這樣了，你們的行情都還好嗎？有一對80後的夫妻這樣說道：2023年他們賣掉北京的房子，虧了80萬搬到蘇州。雖然男方在蘇州的工資降了20%，但工作輕鬆了。女生則在當地自己開店，結果第1年就回了本。如今在北京10年沒去過的頤和園，現在到了蘇州反而有時間有錢去了。還有網友吐槽，他之前在上海、成都上過班，現在在北京西二旗某廠打工。他發現北京的居住和通勤體驗是斷档的差，明顯比上海要差很多。而且好笑的是，中关村軟件園因為去年底18號線通車前沒有地鐵站，在那上班的人必須在西二旗或者西北望這些站下車後，再轉乘其他交通工具走2到4公里才能上班。這是他在上海、成都上班前所未聞的。所以說，北京年輕人10年暴跌了50%，不單單因為年輕人都離開了北京，還有很多年輕人不再選擇北京。當一座城市對年輕人失去吸引力，就等於沒了活力，沒了創新，沒了未來。官方當然可以刪除一張表格、一組數據，但卻無法刪除一個正在首都北京發生的事實。更令人擔憂的是，就是未來。2025年，北京15歲到19歲流動人口只有約11.1萬人，這意味着未來5年，北京20歲到24歲的流動青年還將進一步減少。如果按照這個趨勢發展，到2030年，北京真的就變成了一個老人城了。屆時，習近平是不是就要坐在城裡苦撐了呢？大家怎麼看？歡迎留言討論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裡，請記得點讚、訂閱，並且分享給您的朋友。感謝您的支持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